糖糖和糯米还有油尾巴，不过这个应该是最好处理的了。我用那个卸妆油给它们洗了几次之后，里边的那个黑色颗粒就没有了，反而是它们3个的黑下巴。按理说黑下巴和油尾巴它应该是同样的问题，但是他们的黑下巴就不太好清除。我还特意从网上买了那个洗的那个药，但是给他们洗了好几天了，里面那个黑色颗粒还是去不掉，不知道是因为什么。还有就是团子自从抱回来之后一直就拉软便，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换粮的问题。有一天他拉的便便里头还发现了血迹，我给他吃了调理肠胃的药和消炎的药，不管用，然后给他吃了益生菌也不管用。好在就是他也没有继续恶化，反正拉的也挺正常，一天拉1到2次，也没有出现拉稀的情况，所以我打算就先再继续观察一段时间吧，也不敢轻易再给他换粮。反正呢，你往回了抱，每一只小猫咪真的就像是在看盲盒，你永远不知道你抱回来的小猫咪是什么样子的，它的性格好不好，粘不粘人，拆不拆家，咬不咬人，挑不挑食，有没有什么不好的习惯，身上有没有携带什么疾病。只能说从你决定带它回来的那一刻起，你就必须无条件的接受它所有的好与坏。对有些小猫咪来说，一生可能都不会有一个主人，而有些小猫咪一生可能会换无数个主人。我只希望对它们3个来说，我可以成为它们最后的归宿。